您瞧，这是清东陵附近的一处栗子园。别小看这小小的果园啊，这园子里啊埋葬着好几位清代显赫的人物，顺治皇帝的保姆圣佑夫人李佳氏，康熙皇帝最信任的守陵人穆成阁。不过呀，这里边最牛的还得算是传奇人物顺治皇帝的侍卫忠烈一等阿达哈赫番参领富达里。顺治十八年，顺治皇帝出了天花，撒手人寰，他去了，被葬在这马兰峪的孝陵。除了皇上的妻儿老小啊，还有一个人是最为难过，这就是从一名小骑奴被顺治皇帝一手提拔，最终做了皇帝贴身侍卫的富达里。要说这哥们儿啊，真是个刚烈忠直的汉子。为了能陪伴皇帝身边呢，在皇帝陵前拔出佩刀，他抹脖子自杀了。临危时啊，有话要护卫先帝爷于地下，为先帝爷殉死。要说这大英雄啊，也难免有着妻不贤子不孝的时候。据这附近的村里老人讲啊，几十年前富达里坟上的馒头形宝鼎还在，表皮啊呈铁锈红色，有龟符石碑一座，供桌五供俱全。不过呢，虽然那会儿的墓地执事啊还算齐全，可这富达里的墓室啊早就被搬空了。到了清晚期的时候，这铁杆庄稼一倒，富达里的后人啊就落了牌了，眼瞧着这日子呀就过不下去了，这帮孙子就打起了自己老祖富达里坟中陪葬品的主意，跑到了东陵，刨开了自家老祖的坟墓，把墓室中所有的东西是洗劫一空。嘿，这活干的我跟您说啊，比那盗墓贼摸金校尉干的还利落，这真是他娘的一群好孙子啊。您说这日子要是不好过喽，自己家老祖坟里的东西拿出来变卖，是算救急呢还是算不孝呢？这事儿啊是对是错我也分不清，评论区留言咱们一块儿掰扯掰扯。我是您的好朋友昆仑流石，喜欢我的频道请您关注点赞并转发，您的支持是我能持续为您讲故事的唯一动力，谢谢您的观看，再见。